来了来了，我又来了。哎呀，我怎么又在骑电驴呢？刚刚呢去拿了个快递，买了2个小东西，要给这个电驴给它改造一下。来看看，就是这个，这是啥呢？这是一个充电器，看见没有？手机充电器，装在电动车上用的。这个电压是9到24伏，输出呢5伏到1.5安。这个看上去挺小巧的，是不是？现在呢，很多新款的电动车在出厂时都配有那个手机充电器，可以给手机充电。我这个电动车呢是老款的，就没有那个功能了。很多新电动车充电器可能在这个位置，也有可能在右边这个位置，每种款式可能都不一样吧。我这款电动车呢买了好几年了，没有那个功能，所以呢咱就想办法给它改造升级一下呗。来，我们打开这个包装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这是什么？一套塑料的小支架吧，应该是。然后这个就是它这个充电的主机了，充电口。它这个充电口呢是两用的，可以暗装也可以明装。刚才那个小袋子里就是它这个明装的支架。明装的呢，可以固定在那些摩托车龙头支架把手上，也可以装在那些简易款的小电动车龙头把手上。像我们这种经常骑着车跑来跑去干活的人，如果呢忘记带充电宝了，也是挺麻烦的。而且呢，我们骑车在路上用的时间比较多，就可以利用这个时间给手机充电了。那么咱这个电动车上如果装上这个神器，不就挺方便了，对吧？特别是最近2年，那些送外卖的外卖员，他们用这个手机和用车的时间最多了，手机都要充电。他们在骑车送外卖的过程中，就可以给他的手机一直保持满电的状态。这样呢，是不是就很方便了？我这个呢，一会儿在这里打个孔，就可以把它完美的嵌入进去，做了一个暗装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手机放在这个前面置物箱里面，就可以边骑行边给手机充电了。这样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只是呢，这一款它这个充电的电流好像有点太小了。刚才看盒子上标的是5伏1.5安，感觉有点低了。于是呢，我又买了一个这样的备用的，这是一个可以支持快充的模块。打开给大家看一看，它这个充电模块呢是支持快充的，支持呢3种模式：5伏2安、9伏2安和一个12伏2安。咱们手机原装的很多充电器都是5伏2安10瓦的功率，比较低了，充电很慢。9伏2安呢就是18瓦的充电，这个稍微快一点。然后第3档，它这个模块最高是12伏2安，可以达到24瓦的充电功率，那么这个模块充电就比较快了。于是呢，我就买了它俩。我现在呢还不确定到底用哪一个好。这个支持 QC 3.0这个快充模块呢有一点不好，就是它这个安装不方便，没有这个安装简单。这个安装呢非常方便，直接在这个壳子上打个孔，然后把它拧上去就好了。但是这个模块呢就头疼了，我还在想到底怎么安装呢？它这个模块呢可以想办法把它塞到电动车外壳里面，但是它这个充电口怎么固定呢？这个呢就很伤脑筋了。它这个 USB 口没办法固定，就一根电线。哎呀，这伤脑筋呢，真伤脑筋，这咋办？我也想过能不能把它俩2合1呢？用这个快充的模块把它改装到刚才那个可以打孔的插口上去，这样是不是就可以完美安装了呢？只是呢这样有点太麻烦了，需要费不少功夫，需要把刚才那个圆形的开孔的充电口内部的电板全给拆掉。而且呢它这个哎呀掉了，要掉了。它这个圆形的充电口盒子上标的是1.5安的充电电流，但是充电到底快不快咱还不知道。那么咱就先装上去试验一下看看，看它给手机充电到底快不快。那么我就加速开干了，先把这个电动车外壳都给打开，中间呢会有一些安装的详细说明，最后呢还会有一个详细的总结，大家不要划走哦。
好了好了，这个全部都完成了，终于把这个线路都给接好了。咱们先看一下这个充电口，这个通电的状态。现在是关闭，哎，打开了，哦，亮了，可以看见吗？里面一个红色的小指示灯，这个电源开关在这里呢。大家记好这个符号，一是开，圆圈呢就是关。一般这个电子上的小开关上都会有这个符号的。现在呢，咱找根数据线，我这里有根数据线插上去，来给我这个手机充电，看看这个充电效果到底怎么样，速度快不快？我这个手机呢，它是 Type C 的插口，本身呢这个手机也支持快充。来，我们给它插进去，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哎，叮咚，哦，充上了，现在正在充电了。哎呀，我怎么滑走了？现在呢，这个电流就经过这根线到达了我这个手机里面。再来看一下，现在这个手机的电量是多少？得把屏幕打开呀，看一下现在到底有多少电量，百分之多少？一会儿呢，掐个时间，看一下1分钟、2分钟，具体它能充多少进去？现在是40%的电。那么咱先把手机放这里充一会儿，我到前面去把这个外壳全部都给它装上去还原。这个过程需要个2分钟、3分钟吧。咱们看一下这个时间段，具体这个能充进去多少电。如果充电效果可以呢，就不用那个快充的模块了。好了，我到前面来，先把这个外壳都给它装上去还原。刚才呢，在视频里也介绍了，咱这个电动车里面要找那个12伏的供电，怎么来找？主要是呢，我们得有那个万用表。我们打开这个仪表头的灯罩，里面呢就可以看到很多插头和各种线束。只要找到这个线束里面的负极，一般呢都是黑色的，这个负极呢很容易找。我们找到这个转向灯，2个转向灯，它一般这个颜色就是共用的一个通用的负极。刚才看见了吧？黑色的是负极的转向灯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去找这个正极，12伏的正极，因为它这个仪表灯和这个喇叭用电都是12伏的。上次也有讲过，电动车这个内部有一个转换器，它会把这些电压60伏、72伏降到12伏。我们就要在这个众多的插口里面找到那一根12伏的主线。这根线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插口最多的那个上面找，用万能表一根一根的试出来那个电压最高的，一般是12.5左右，也就是最高电压的那一根线，就是这个12伏的正极了。不知道我这样说大家听明白了没有？其实很简单这个道理，大家把我前面讲的都回顾2遍就明白这个意思了。现在看这个手机充了多少？哎呀，不错啊，这大概2分钟充了7%左右了，也就2分钟，2分多钟吧。刚才是40%，现在呢充了47%了，速度还是可以的。那么就不用那个快充模块了吧？这2-3分钟的时间能充7%，说明它这个1.5安还有点超标了呀。这个是不是厂家给标错了参数呢？我在想，那就不用去多想了，这个充电速度挺快就好了。现在呢，我把这些螺丝都给它装上还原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如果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们呢，大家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或者给个强烈推荐，多谢大家。那么咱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吧。